有梦共婵娟，一生一经年。情之所钟。静安姑娘刚刚死里逃生，这大半夜不睡，跑到我这里来，偷瞧春光。那你给不给我瞧呢？你刚才跳井救我的时候受了伤，倒是一如既往的爱逞能。我找崔大哥要的，专治跌打扭伤。多谢。怎么？你不会让我给你擦吧？好啊，那就劳烦江姑娘了。写一颗红豆，追一段相思于心间。花开如春园，深情难退却，总相恋。这一味之缘，随清风摇进入寒年。有梦共婵娟，一生一经年，仍并肩。情之所钟，日升月落，念念不忘你的轮廓。两心互照，长相厮守，迢迢如水，爱恨悠悠。只愿君心天长地久，隐隐青山蓦然回首，良辰如昨，执子之手，相守光阴中，念念不休。睡着啦？写一颗红豆，追一段相思于心间。花开如春园，深情难退却，总相这人明明生了副春风芙蓉面，倒怎么长了颗凶蛮罗刹心呢？有梦共婵娟，一生一经年，仍并肩。情之所钟，日升月落，念念不忘你的轮廓。两心互照，长相厮守，迢迢如水，爱恨悠悠。只愿君心天长地久，隐隐青山蓦然回首，良辰如昨，执子之手，相守光阴中，念念不休。原来江姑娘早就打定好了主意，借上药之名来轻薄在下呀。且让你承认口舌之快吧。等这案子结束了，亲眼见那些饥民讨回公道，我立马就走，离你们远远的。你要去哪儿？我洗手。
要走啊？等你把小泥猫还给我，我就能走了。没脸猫都快变成小花猫了。没想到堂堂指挥使也有温顺的时候。哎，我问问你，那铸造司的案子就算是了结了？是啊。那些饥民怎么办？没有人替他们讨回公道吗？于各方而言，他们都只是可随意摆布的蝼蚁而已。也就是说，他们是把火引到裴氏身上的诱饵。既然是鱼饵，谁又会在意他们的死活呢？怎么，裴也没有帮助他们，你很失望？我没资格慷他人之慨，更谈不上希望或者失望。但凡事总要尽自己的力才行。